门府的教会。接下来看见敬拜团带着一个能力，带着一个释放、安慰、医治。那么不仅歌唱得很美，那很重要，把我们的灵、把我们的灵魂、把我们的人带到神面前，把我们从软弱、从在忙碌当中，好像来这边里面的一个污秽、压力、重担、难处，好像就卸下来，然后这个敬拜恩膏打破那些捆绑，释放，带到神的一个天上的宝座一样。那我就很好，能够为我们的教会神给我们恩典，荣耀归给神，荣耀归给这天上父神以及地上的羔羊，圣灵的工作，我们荣耀归给他，好吗？小牧师他们去大陆一些人去大陆也是。那大家都认识我吗？知道不好意思，我来，谢谢小牧师这样安排。我平常等一下分享我最近在那边其他的服事也蛮多的体会学习。其实我来是跟各位一起来学习我不敢说我来能够怎么样帮助，不会，我是说神的话帮助我，帮助各位一起成长，一起学习。因为神的话，教会的元首是基督，借着他的话，让我们每一个人都要长大成熟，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对不对？阿门所以你们很宝贵，你们我知道感觉。你知道你们在话语、生命根基，在服事小牧师给你们很多的训练、造就。最重要，你们是一个真心爱主的门徒，渴慕爱主跟随主的，所以你们的成长、你们的启示、你们的领受、你们的学习、你们的恩膏恩典，都相对很大很大的提升。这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这是神的恩典，我们感觉到，我们给自己鼓掌一下好吗？谢谢。好，我想今天早晨我用简单的，因为我这个最近对这个跟随主，就像今天早上这些诗歌4首诗歌都很好。那么每一首都很感动，所以后来就感动，好像看见那个十架那个第3首，每一首都很好，就稍微回应。那最重要，今天我选择在路加福音，或许你们都很熟在14章、13章这2段的经文周报有写的那么这个经文就给我们一个背景来分享，我想。我这个主题就是 PowerPoint 要打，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也是在路加福音14章35节最末了这一段话我想用背景都是用圣经来分享。那么总共我把它做5个重点这两段有相辅相成，都是看见。我们要真实爱主，真实要把握时间，要路已经对了，大家要进去。我们已经踏进门槛，大家再走。我们比方说去参观花园，主已经带路看了很漂亮的花园，天上花园。但花园我们不能停留在门口，里面很多一个路去看、去欣赏，要漫步。跟随漫步，行走在花园中，看见那神让我们看见一切他的一个丰富。那这个路是要付代价，要跟随，要追求就像我们现在在追求一样。所以用5个重点，第一个就是努力要进展就是刚刚这些都是用正语经来做。那么第2个是做门徒代价，开工必完工。征战得产业
持守主的恩典。好，我们先把这个经文一起来读。不晓得哪一位可以帮我们来读好吗？或者是这样弟兄读单数1节，姊妹1节，好不好？好弟兄先好来，弟兄大声哦，一起来。耶稣往耶路撒冷去，在所经过的各城各乡教训人。有一个人问他说：“主啊，得救的人少吗？”耶稣对众人说：“你们要努力进窄门。我告诉你们，将来有许多人想要进去，却是不能。其次家主起来关掉门，你们站在外面跟我们说：主啊，给我们开门。他就回答说：我不认识你们，不晓得你们是哪里来的。那时你们要说，我们在你面前吃过喝过，你也在我们的街上教训过人。他要说：我告诉你们，我不晓得你们是哪里来的。你们这一切作恶的人，离开我去吧。你们要看见亚伯拉罕、以撒、雅各和众先知都在神的国里，你们却被赶到外面，在那里必要爱父切齿的。从东从西从南从北，将有人来，在神的国里坐席。只是有在后的将要在前，有在前的将要在后。有极多的人和耶稣同行，他转过来对他们说：人到我这里来，若不爱我胜过爱，是自己的父母、妻子、儿女、弟兄、姐妹和自己的性命，就不能做我的门徒。凡不背着自己十字架跟从我的，也不能做我的门徒。你们哪一个要盖一座楼，不先坐下计算以后，能盖成不能吗？恐怕安乐地基不能成功，看见的人都笑话他说：这人开了工，却也不能完工。或是一个王出去和别的王打仗，起先坐下酌量，能用1万兵去那里2万兵来攻打他的吗？若是不能，就趁敌人来远的时候，派使者去求和喜的教导。这样，你们无论什么人，若不撇下一切所有的，就不能做我的门徒。人也是好的，也若是为，用什么叫他在行呢？或用在田里，或堆在粪里，都不合适，只好丢在外面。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阿们。好，大家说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那不是。耶稣在末了对这班要跟随他的这些信徒、门徒、百姓，最重要，他说要一个能听的耳朵，一个谦卑受教的耳朵很重要听的要听进去，听得明白，那是很重要。启示里面说，圣灵对众教会所说的话，凡有耳都应当听在使徒老约翰在末了提的很多。那么这个一开始，我想说，在第22节13章耶稣他要往耶路撒冷去的时候，在所经过的各城各乡都教训他，用神的话带着权柄把他带到神面前，用话来教导他们。那么有一个人说：“主啊，得救人少吗？”这个地方就说给我们一个看一个问题，就是说没有错大家都喜欢得救得救，认识耶稣这个窄门，今天真的大家都认识这个进入这个窄门，窄门看见的人少，进去的人少，这永生。那宽门灭亡的门大，路更宽马太福音跟300就人很多，大家喜欢看热闹，但是很少嘛。在问这个人，这个跟随者没有讲说明的得救人少吗？那今天没有错，这个地方是不仅我们讲说我们要得救
人多来讲，不是多最重要，多以外，就是要全心爱主。不仅我们基督徒要得救，要得胜，要爱主。得救可能 OK， 信主受洗，归入基督来教会，但是开始我们就开始有考验了，我们就开始要追求了，我们就开始有难处来了，就是主何等爱我们。接着得救不是事情解决，不是得救全部事情全部都成功。现在很多我们都在讲，所以这个计划要进窄门，对我们基督徒来讲，我们要进入这个一个窄是窄在基督，窄在十架，花功夫付代价，舍己背起他的十架来跟随主，了解吗？福音得救那个窄门没有错，我们这个地方主耶稣再一次说，我们要进一步要做得胜者，竭力追求进入完全的地步，要离开基督道理的开端，不能再停留在属灵的婴儿，要长大成熟。呼召的多，选上的少，对不对？今天基督徒蛮多的，但是爱主的，这可不容易。这个就我们要看见，要听见看见。所以这个地方，主会说，你看24节第三这个13章20节说，耶稣就对众人说，这个问题问得他说，你们要努力进展，努力呀，竭力追求，强迫自己要追求。所以这个努力原来的意思是要征战，要竭力。要付代价，现在你看，我们每个周间都要聚会，又要看望，又要传福音，又要工作，又要追求。万一我们基督徒万一没有追求，发现在忙碌当中又要忙工作，忙外面，发现很孤单。你看，主就容许把那个问题浮现出来。既然主爱你，选召你成为基督徒，在天上是何等的宝贵，看你们，我们自己如眼中的瞳人一样。所以，他要把我们一些东西通通暴露出来。没有主我们会活在一个孤单软弱、肉体败坏、天然环，会很苦，会很多问题，所以不得不赶快回来。所以要活在一个身体肢体交通里，要看见这个真理。主以前没有人讲，最近我碰到很多弟兄姊妹交通，以前说没有信耶稣没代志。那信耶稣好像问题来了现在不是成功者，有时候传福音我们也稍微没有错，有一些包装。所以信耶稣都一路顺一定会包你事业成功全部皆大欢喜。游戏了以后发现，不对，就是说一开始神会助没有错，但是所以说要得胜就是这样，是这个叫智慧有启示的传福音。有时候说你信耶稣要背十字架受苦难，他不敢信你全部都是万事都 OK 他信了以后，你不让人骂，会找你麻烦。不过这个要祷告，不是叫智慧了不过就是这个不是一个结论是活的。那最重要是说，要信主以后，的确慢慢主爱你，要让你长大，要让你离开人的本事。刚刚讲，不是依靠势力，依靠才能。那在先知撒迦利亚书那个4章6节提到，乃是靠耶和华神的方言成事。就慢慢，因为以前我们没有认识耶稣，真的我们天然人很棒，什么都很厉害头脑很快，反应很快，这个天然肉体不错信耶稣就不一样，信耶稣才会看到这一个问题，神不要那个，因为你一热体天然人很棒的时候，把主那个恩典恩膏遮蔽，爱恩膏，生命遮蔽了，就没办法进去活出来。所以主要把那个东西浮现出来。应该我们都有一个经历，慢慢主要对付
对付我们的天然脾气、骄傲、肉体、血气，渐渐能够匍匐在神面前。所以那段是很苦的。哦，若非这样的便对付我们，真的没办法像主所爱的那种金银宝石的建造的生命工程很重要，这个生命工程。所以这个就是说，我们要看见，要努力尽载在实价，舍己道路，哦，那会更认识主。所以后面说，我告诉你们，将来有许多人想要进去，却是不能。主把这句话，这个实价的道路，这要进窄门。这个门不仅我们要得救的门，还有一个得胜的门。我们进入这个门还不够，进入门还要进入一个得胜的门，还要付代价，背着自己的十架，跟主一起同行，进入这个属天的话语，哦，属天的一个国度，属天的道路里面，哦，就像一个道路里面，一个需要付代价。那代价是为什么？为主我们将来天上国度的赏赐。今天我们受苦，圣经说我们今天付了一点代价，受苦是将来要得荣耀。今天我们在这边服侍神，我们看见每一个人基督徒在这坐在基督的身上，按着主给我们的恩赐，有人在服侍、敬拜、司琴、总务、会计等等传福音。那每一个人他的恩赐尽他的功用的时候，神会显明他的功用，尽了这种东西，要进入他的生命的得势。我们是坐在主身上，我们看见我们的恩典，我们的赏赐是在天上，赏赐不是做给人的一个恩典，了解哦？所以很重要。所以我们有时候羡慕，我以前刚蒙恩也会羡慕说，很羡慕哇，他们教会的这个大传道人都在讲台做得很大，我们都是做小小的在底下，就在做扫洗手间，扫这个都还要做那些就是很卑微的。事实上这个主看不是谁做大还有也不是看哪个教会人事很多没有错，传闻很多，事工很大，能力很棒，财务很多，盖教堂很漂亮，地很多很多不对，大有大的问题，有问题，小有小的好处，大有大的好处，有没有走在下头？有没有彼此这个？其实教会神眼光。宇宙中的教会只有一个，没有什么这个圣经里没有什么那个教宗派没有，身体只有一个，圣灵只有这个基督生命只有一个，只是他按着他的恩赐分别在不同地方。所以我们不羡慕像我们用坏知识要小心，恐惧战经，我们都给谁？将来神要给你多，要万一我们把弟兄姊妹带偏了，讲错了，我们要交战了。所以每一个人那个要尽到那个职分，要付代价，要谨慎，要体贴圣灵，要遵行他的诫命，不能偏左右，不能偏自己，偏行己路。所以我们做卑微的，做福音的，或是做小工作的，做一个厨房，那很好。厨房我觉得神在天上赏赐不是看你多大，我觉得以前教会很棒那个弟兄姊妹，有一个弟兄，早期的弟兄做见证，他们做卑微，他是退休的连长，他也不是说做很大的什么很大的工，他做接待，甚至于做厨房或是做总务，小小的一个，甚至于厕所也好，他有一个接待的弟兄，那就不很有，不是在教会很有名，大家不认识的。一个接待的弟兄在门口他门口就是他一直跟主关系很好，哇，这个神赏赐天上很大，他跟主的关系很有恩高。他有一天弟兄姊妹主路都在门口迎接，他们在一楼会堂，他就福音朋友来都握手，
他很早就跟主亲近，跟里面很高。他魂朋友懂得有一些弟兄姊妹会软弱了、病痛了、压力了、有难处了，或是朋友了，他一个握手，就把那个爱的恩膏生命传递出去。我在握手喜乐，那个喜乐、平安、爱流入到弟兄姊妹，软弱了他就被苏醒。魂朋友会感受到亲和力、爱，就喜欢来教会，很棒啊！那这个东西，这个就神很悦纳的，很宝贵。还有一个，那个弟兄，经常在负责教会的扫地，比如说他教会后面的后院庭院在扫地，有一天在扫地，他一直祷告扫地在教会外那个门口或是那个走道扫地，边扫地边祷告按摩说：主啊，求你洁净这个土地，洁净这个教附近的邻舍，洁净那个高抹他。当经过的人来到这边，能够悔改认罪，洁净他的心思，洁净他的罪，能够去除他心里面的罪恶，归向神被圣灵浇灌。那一段一直高某挺高，一直圣灵高。有一天，他有一个青少年骑脚踏车经过要来教会就那个时候那个地方有恩膏，就被圣灵充满。那个骑脚踏车年轻人就倒了，就被圣灵充满。那真的，他是这样见证。那的确那个地方就是一直祷告，圣灵会运行。那个神的工作是很奥妙的，我们天然人想不到，这种事发生变故很多，的确是有才会这样见证这是早期来的一些老基督徒讲的年长，他们很敬虔爱主。那真的那个辅导在地上的时候，那个青年人圣灵充满，就把带进教会，带进就被主使用，坚固农田。那有意思，他这个意思说不是怎么样，就说每一个人尽量光耀神给他的感动，神给那一份，那一直不仅扫地，不仅做接待，但是他跟主的关系，他是为主做，他是为主扫地，神会使用他，把那天上的恩膏生命流露出去，不用讲话，跟他握手祷，圣灵就然会工作在这个魂朋友外面的当中，看见神的工作。神是用我们器皿，是给他流入见证的一个管道，对不对？阿门。他是会讲。好，我们要进窄门，所以我们要窄门，就是我们要竭力追求爱主，相信我们所做的可以有不一样的荣耀大复活的见证。那第二个呢，这个我分享说，做门徒代价第二个门徒代价。那这个。好，门徒的代价，我就看到你看在讲义在路加福音14章26节，路加福音24章在中间我们一起来读好吗？这边来，人一起来。人到我这里来，若爱我胜过爱自己的父母、妻子、儿女、弟兄、姐妹和自己的性命，就不能做我的门徒。好，这边是不是有一个就不能做我的门徒？等于说要做主的门徒，就是要反面来看就是说这个地方要注意，就是说大家都了解，不是说我们不要父母亲，让神的爱居首位。不要让父母亲人情的爱影响我们跟主的关系，拦阻我们追求主。比方说父母亲爱他，叫我们去做那个不讨神去，或是拜拜做那个神不要里面不要做的，那我们一定要不要，我们要神居首位。我们当然要爱他，让他带到神面前得救是最重要的主的爱胜过于人的爱。所以在人父母亲兄弟姐妹亲人的爱是短暂100年，好了。天上能够见面是永远是最重要的。万一他没有得救，我们在天上，将来在天上，他们没有的说很苦，那个爱，他们没有得到那个天上父神的爱，那是很亏欠、很痛苦，是不得了的事情。所以我们要神的爱也能够爱我们的父母亲，好，上爱带领他们。所以我们要胜过于要爱。胜过让主的爱
带领我们居首位自己的人，包括不要爱自己，爱自己舍己，体贴自己。早期我们没有认识主，喜欢土地，体贴自己，喜欢自己，自我为中心，都是我自己对。然后慢慢，在教会服侍以后，发现这个法则，这个世界的做法跟教会不同。世界我们以前我们做生意啊，做建筑师很棒，很多的想法，很多的理念都要来用，就发现不行了，卡住了，甚至会后来慢慢的念经，知道哇，真的是功夫不简单。世界的法则是靠功力的，靠才能，靠本事，靠经验。教会不一样，那教会是按照圣经、圣言不太一样，所以今天牧师要很小心，很多东西教会都世界化了，很多东西的确教会会企业经营化，教会为了增长人很快，对不对？细胞小组很多职堂，很多会加入企业的东西，没有错，但是要知道是神的意思怎么样。那最重要，不仅怎么做得救人士多，但是要进入得胜，要爱主。呼召的很多，选上的少；被召的多，选上的并不多。我们要成为那一班得胜者，跟随主爱主，好不好？阿门。所以我们要做门徒是要付代价的，不是一般的。神看每一个人教会是一个荣耀的，是得胜的。那这个地方，第一个，它有一个做门徒有提3个，那第2个27节我们再来读，来。凡非着自己十字架跟从我的，也不能做我的门徒。第2个有提到了，刚刚26节上面就是不能做我的门徒，又讲一次，这个又也不能做我的门徒。第2次讲，你看，这个第2次讲就是背起自己十字架跟随主。十字架，我想你们都了解舍己不容易舍己，你们都有舍己的基础。做得很好，都有，做得很好，都有经历，没有举手表示已经有很谦卑。这个我们不舍己不行啊！这个神的环境，我看你们特别姊妹弟兄若还没信主，好接触好多家庭夫妻，姊妹都很爱主很棒很爱主弟兄。都在忙事业有的比较不想读经祷告做礼拜有那都在忙世界，好像不容易吸引有的没人得见更难处，所以姊妹都很辛苦，为他舍己，天天背起十字架跟随。我在台州，中心就是那很多弟兄姊妹都一样，一直为他先生祷告，礼拜天都有去聚会，很好，都有带他去聚会，但是。有听有没有进去不知道，要他分享，他都会想到那些外面世界选举的事情，谈世界他很厉害很懂，为了福音我也想跟他谈世界，把他拉进来，有拉几次，但是还拉不回来，还不够，还在祷告，后面这个弟兄一般这个理性没有错，头从灵界来看。撒旦黑暗的权势，都先把弟兄打倒，让他忙世界前没有错，都要忙世界，让他那种爱主的心会比较没有领受体会很深，那知道弟兄被主更新不得了，教会翻转教会国家要复兴，属灵大复兴的时候，弟兄都起来看哪一个我魔鬼怕，所以他先找弟兄麻烦，让他不要进去，让他去忙外面，所以要为弟兄祷告是对的。让他弟兄被兴起来。我亲身体验，我以前也不爱信主，不太爱主都忙世界我太太一直迫切祷告、流泪祷告，天天花很长的功夫才把神把我带回来，要付代价。这个主要做一个晚上就弄起来，主还没有做，就是考验我们还没有进入他寻求神的国他的意，那有没有进入他的意识去祷告，或是有没有迫切极力追求那个徐老师的祷告，可能还不够可能够就快。那神要怜悯水就怜悯水，恩待水就恩待水，所以很快不一定。这个就是神的
神的答案在那奥妙在里面，你们不知道。所以尽管祷告，所以弟兄很重要啊！弟兄跟弟兄拍掌加油一下，很重要。全会嘛哈，你参加全会吗？哎，我以前是之前还没出来服侍的，在台中全会当会长，我那时候当建筑师，以前还有那个恩高，他是借着不同背景、不同职业，把弟兄各行各业都招聚起来，那中间那边许多干部都是很爱主的弟兄，那弟兄影响弟兄，那透过参会那知道商场、职场、生意、企业界都喜欢参会嘛，吃饭就好聊天，好聊天关系就近聊天当中那个关系近，有关系就没关系，没关系就有关系，慢慢就会态度不一办参会他吃饭不是白吃，他们还是要来就给他安排一些敬拜赞美，不是卡拉 OK 就唱一些很快乐，我是快乐人，很轻松的一些歌啦，中性化不是我们这个比较近身很棒，那比较请假后来新加说请假，你拢知现场都是基督徒嘛有没有慕道友？都是基督徒弟兄都是基督徒，要参加前会吗？没有我以前参加没关系。那弟兄是要有一个团契，他这个团契办参会，那唱一些简单诗歌，最重要他做见证，他如何一个弟兄不爱主的弟兄，还没有信耶稣的弟兄忙世界吃喝玩乐的弟兄怎么样透过姊妹太太或是教会的祷告，让他被主改变更新，火热爱主，火热爱主，整个生命改变，他做见证就影响那些弟兄都很羡慕怎么有这个事的确他当生命被改变，那个工作就会不一样实价在后面前面先有恩典后面才有真理开始他讲很多不错。那有的是生意失败了，不景气倒掉了，那很沮丧。那弟兄一个团聚就去探访他，所以都有一个网络，知道哪一个人、哪一个企业界、哪一个微信主人，那有问题的，那赶快通知全会，那就安排一个关怀人去跟他探访去跟他先关心以后慢慢他觉得基督徒的职场弟兄很有爱，就带到一个参会或小组中间的小组一些分享赞美就吃饭参会听他做见证，先见证哇现他怎么样从败部当中复活，败部当中再起来，从失败当中再起来。不然一般失败他就没有面子。一般失败大概一般外面的朋友外邦不认识人不容易跟他在一起。那基督徒就是一个机会，基督徒就是要找那些软弱失败，太成功了不容易他没觉得我都很成功，何必要找耶稣？我本身就是救赎主了，不容易所以呢，当他软弱的时候，我们这个团契就是弟兄的团契无论是前会，我们教会有一个教会有一个弟兄团契一样，赶快可以就去看他带来见证，强烈见证，把他带起来，带他节制祷告，让他关怀，那引导他到一个合适的教会。因为他是一个不管哪个教会，信义会独立教会，或是到我们大雅其他教会都可以让他得到喂养。所以弟兄要有那个恩高的团契的确来影响职场。那一般假如说传道人、牧师、教师里面，我们不容易了解那个区块，只有那个从那个职场那个区块里面出来，才能够带他们，如果从困境当中、软弱当中、卑微当中带入那刚强荣耀、喜乐得胜的丰盛里面，对不对？这是一个神在牧师一个策略。好，我怎么谈到前会呢？好，这就门徒要多代价，就叫得救，对不对？弟兄姊妹得救还不够，他会跑后门跑掉了。一旦得救到教会，要话语，像你们都有读经、祷告、关怀，那彼此配搭粉丝爱你们看，你就被吸引信主。信刚蒙恩是刚开始，那就一直可能跟着很棒。那有的今天讲的时候，
门徒的付代价，背十架，我啊碰到难处要真理进入，我要他从前门受洗进来，后门就跑掉了。因为世界也要他们，世界的权势恶者要把他们再带回去。从以色列百姓从出埃及以后，旷野到进入迦南美地跟丰盛，他在旷野里面考验，实际上工作那种考验的他会软弱，什么样怎么样？经历这样的试验，他不要什么都，他天天的吃麻辣什么的，我不是他会花1年都没有水喝等等，他很喜欢埃及那种很富裕的生活，很喜欢什么都有，所以埃及那个东西，世界东西还会迷恋他些，所以要让许的话吸引，而且他要的是呢丰盛下来美丽，基督丰盛天上的丰盛的生命给他意象，对不对？哇，世界东西还会把我们吸引回去。恶者如同仇敌，如同吼叫的狮子，遍地游行，寻找可吞之人。他不要基督徒强壮，他不要基督徒做得胜者，他不要基督徒做门徒，他只要基督徒做一个不冷不热的、软弱的、做礼拜行礼如仪的、没有影响力、不能传福音、不能影响家人认识耶稣的。基督徒甚至于把他完全拉到成为一个没有见证的基督徒、软弱的基督徒，撒旦最高兴，哈哈哈大笑。啊，所以这是一个灵界的两个诠释：光明的国度的征战，黑暗的征战。既然我们进入，就不能再回去，他会不甘哦。所以只要活在基督的保守话语当中，身体里面带到当中，这是征战。他们了解哦，很深的这个空中属灵之恶魔征战。好，做门徒。那另外一个，他说在43节啊，你看往下读路加福音14章33节，这个也一起读好吗？来。这样，你们无论什么人或下来所有的，就不能做我的门徒。好啊，所以要比较到做门徒。所以我这个地方有做3个门徒，3个做门徒的一个条件，真门徒，圣经3个，所以看起来这个是不得了，这样要求不简单这不简单的，要撇下所有，主不是要你全部给他，要全心让主掌权，让主掌管，让主来决定，能够为主而活，撇下一切，那个自己跟着，不管外面的、里面的，我们的信心跟随主实践，那个爱主胜过爱自己，体贴自己，那个家人等等没有拦阻，这个付代价，所以这3个条件很宝贵，很宝贵。好，那你们到几点到了不好意思，11点半吗？7点半好，现在还有开工比完工好很快。那么开工这个地方就是我们来读为什么有这个开工，那来你们来读一下，就是14章的28节读到30节，你们来读。你们要做肉，一切坐下长期保卫，仍然在这个人的，怕他们立即不能成功，看见了都笑话他说，这个人开了工却不能完工。好，这个地方比喻主耶稣这边很巧妙的，我去学建筑一样，咱都盖工程讲你们如同要盖座楼，对，要盖房子，要评估，要画图，要估价，盖到了。若你没有事先规划好，预算弄好，盖了一半，钱不够，预算不够，追加，那就停工了，废掉了，变没办法完工，外面看好像看成笑话。这个预表我们自己，既然我们你说要，这个不是评估了，就说主已经把我们当成一个建造的属灵工程。在哥林多前书里面3章那边有讲说我们是神所建造的
房屋和他的田地，有没有？哦，耕种的田地和建造的房屋，我们生命被建造，如同的建造工程。主既然像一个盖工程一样，主既然开工，我们既然成为基督徒，走这个道路太猛虎、太重要、是无了，绝对不能放弃，绝对不能走回头路，绝对不能忽视。那么必然要完工，这个代价不管多少，我们不能放弃，会经历很多的艰难。做基督徒一定要付代价。基督徒很多的挑战，又要传福音，又要追求，又有难处，甚至于好像一段时间祷告没有确定，一定要软弱等等等，好像主不在我身边等等，绝对是神都没有离开你，知道吗？绝对，主必然像开工，我们必定完工。神一定在我们身上要完成他的旨意，要注意神在我们身上的托付，跟随他，认识他。能够有一天直到建筑内完成在我们身上的心意旨意，他必定完工，不能随便放弃的意思，了解吗？不然会给他外面看叫，基督徒做一半，搁走回去过去做这个，总理会喜欢的。基督徒很多基督徒哦，这个基督徒开工不完工又跑掉了，会掉会让人笑话。真的，我听到好多基督徒，可能很可惜要悔改认罪。那第一个，很多基督徒又跑到异教那边去了，可能救恩没坚持，那可能教会当中有些软弱，没有扶持好，没有真理，真理不清楚，真理呢清楚就不会跑掉，那就跑到宗教，宗教会利用，会羞辱主名，仇敌会利用他去羞辱，所以不能被仇敌利用的攻击，了解吗？还有一些早期的基督徒也有。那可能在教会里面服侍软弱失败，回去又不聚会了，又不像基督徒，他又讲说基督徒，就有一些不好的话出来，那个就毁掉。那要悔改，这个还可以来自悔改认罪，赶快回来，继续开工，停工，还在开工，停工开工，建造这个圣城。当时尼希米建造这个修建城墙，也是仇敌把他欺骗了。羞辱他们，他们就这个拦住他们停工，后来还是要继续动工。神的旨意不能拦住，人会失败，神的旨意永远不失败，继续完工。所以要清楚，好，要教会肢体的祷告，把它扶起来，不能软弱。好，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彼此问候说，我们必定要完成神的旨意完成神的旨意，对，完工，天上的工哦，不是金的盖房子看不见的，是天上。新耶路撒冷那座有根有基的城，有没有？亚伯兰所看见信心创始中的那是耶稣基督在建造有根有基的城。亚伯兰、以撒、雅各所看见的，等过那座有根有基的城，就是我们更美的家乡。我们要完工在那边，都是有份里面的建筑材料，天上更美的家乡。我们国度的赏赐在那边，不是属地都会过去，唯有神永远长存。好，最后在导使第二个征战得产业。好，这个地方就是在哪里呢？在打仗。还有，你们来一起读13、11到在3231、32来读。或是一个王出去和别的王打仗，请先坐下酌量，用我们必须以那里的万王来攻打他们。若是不能，就是敌人还没说好，还是去求。好，这个地方大家都了解，我们要征战。我们面对，虽然我们就说一个王出去要跟别王2万，我们就1万，面对的仇敌，面对世界这么大的一个权势，我们好像基督徒，我们好像自己不，但是主在工作，要酌量，我们去打仗。所以这个地方要得产业，所以我最近都在我们的稍微停一下，就是我在日月潭以外做乳路福音，中间在社区发现，我回到故乡这么多的一个灵魂，基督徒也少，这么多在全市这么大的一个小镇里面，这个村庄没有得救人士，我就开始去跟里长做社区的福音关怀。那么从去年慢慢
借着这些我们利用他们的活动中心、集会所，圣诞节、母亲节，或是其他活动，请里长来办活，那一些诗歌一些活动，周间我们有一些老人的关怀，老人化很多，我们玉珍姊妹也是在做老人嘛，老人那个献礼家嘛，那社区独居了，今天台湾的高龄化老人很多，那需要老人没有福音，他们都在传统民俗宗教里面很可怜，到老的时候没有指望。因为我最近这1年都在接触这些40关老人活动，发现很可怜，那是最弱的一群。那么政府一直辅助他们有钱吃的，这么住的这个残障设施，这是外面提的，那灵魂没有得安息。他们虽然拜那么多的一个传统民间偶像，但是偶像不能给他平安，不然他们那我们过去一直不知道怎么传福音，那慢慢神给我们智慧。我看到最近那个叶明翰牧师，你听过吗？做民间的很多在研究，很多教会都在研究这个。如果进入我们了解他们拜的东西，我们不是研究，我们就研究把它带出来。他们这么敬虔，因为那边杀很多鸡呀，祭拜那些牲畜，那慢慢发现你的问题跟旧约都一样，所以发现找出他们破绽，说你们这老人一直拜70、80年。但是寄生你们连都杀猪杀牛祭血，就是要赎你的罪嘛。但是不能随你们问题还是一样。那你们死了以后，你看那个死了以后，你们的家族宗庙都用那个布要盖着，那个等于说你们拜那个神明不是真神，没办法照顾死人，死了以后他也自身难保。我们基督徒死里有复活，有盼望到天来，他没有，很多问题早就破绽了。你们那么敬虔。那么天比基督徒敬虔他们70个拢拜敬神拢拜庙呢，就是迄背后的迄是无暗的关系，来吸的，唔知呢。讲你爱圣经，你若拜迄是真的是度西国多一件事，就让你不赶快离开，做饮水是神那个东西会给你好处，但是你不是拜的真实，将来会下沉的可以。你们很敬虔。谁教你怎么跟圣经一样？你又没有读圣经，怎么跟圣经一样？我最近没有时间再讲很多，那部我慢慢研究下去，机会分享。这把他们带进来，跟圣经一样，但是你要看到，所以我们要圣教很熟，要拜一个真神，你将来没有得赏赐，将来会惨的。我们就在那祷告，要肯定他这么敬虔，拜假神，但是你拜的不是真的。拜的那是一个别人的前世，我们以前都说他是魔鬼这个偶像拜会怎么样？他会伤到他的心伤到他的心，所以会受伤。那他先肯定他的，用爱里面说，你拜的不是，但是发现这个事情都是对的，是发现主耶稣2000多年以前已经把他的身体当作活祭。用他身体献上生命，做我们的牲畜，做我们的献我们的祭，做我们的祭请邪恶的牛郎，一次已经完成赎罪了。所以耶稣是上帝的儿子，你赎罪，你就不要拜那些，但是你那个东西，这个看得见的，那个不是要看不见的耶和华，他上帝的神，独生爱子耶稣，用心灵诚实敬拜他，那个东西不是神要的，那是解释的平安，慢慢听懂。所以发现这个秘诀的话，知道从民间他的心理问题，把它引到基督。所以他们就慢慢清楚。我最近试着发现他们眼睛慢慢开，加上祷告就开启，就认识这位主。了解吗？有机会我没有时间讲。好，所以我们今天都要跟灵界。今天传福音，教会都是要拿空中属灵界恶魔征战，主快来！我们教会要懂得善用属灵的权柄，常常祷告，活在神的道、神的话道、能力宝卷里面。我们要经常行走在神的能力里面，征战的一个信心里面得产业。我们产业是天上的产业，所以我们面对那么大的一个难处，就像2万的兵，我们只有1岁，但是。不是我们肉体，我们1万不可能打败2万，我们是主率领他的天使天君，主率领我们
众子尽荣耀，他为我们征战得胜。像耶稣摇，主耶和华神带耶稣摇进入家里面征战，也是神耶和华与他同在，不是人。摩西、耶稣呀等等，我们都是要主与我们同在，不是我们的做。所以我在传福音，在社区传福音，在哪里传福音，是主与我们同在传福音。主的工作、圣灵工作等候，往往我们都会人的意识出来，发现我们会经常主来调整，做的事情会调整我们。最后说持守者的恩典，我们是在最了末了一句话，我们是在说我们读34到35，好，就结束了。你们是好的，也若失了位，不用什么叫他在血呢？或用在田里，或堆在粪里，都不合适，只好丢在外面，有耳可听的就依他听。好，再读30节，13章30节中间，只有在将要在后。好，这个地方就说有耳可听就要听，我们都有听见。那这个问题说甜，我们都是基督徒，是盐的哦，盐是一个调和，盐是一个除去免了那些腐败食物都要免。我们基督徒有爱，生命爱可以带来和睦，跟主彼此相爱。那我们盐的生命在里面，就像我们里面有盐的生命，就让我们跟罪恶分别出来，除去一切罪的玷污，让我们也能够免了自己败坏的性情。所以这个盐，我们基督徒的身份恩高不能失去，要得到一起要跟随。如果我们失去离开，忽略这么大的救恩失去的时候，他说，就比如放在粪里，或是都在外面，将来我们在天上就没有粪，天上国度上是就没有，可能在外面哀哭切齿，粪也好，这个田有人是在教会里面粪就是在那外在前世里面，不管怎么样，我们这边也不是，我要教会也没办法尽量功用的时候，很可惜，将来在天上我们就没有得到那个赏赐。所以我们要加油，勉励跟劝勉都有。所以在前的必在后，在后必在前。什么意思呢？我们真的不要说我们已经追求很久了，很爱主，认识基督徒很久了，但是很可能我们某方面我们没有决定追求的时候，可能失去那起初的爱心，落在后面。那么基督徒刚蒙恩，我们不灰心鼓励，我们竭力就看见。就像我们有看见生命的道路，实际上没有看见主给我们托付没有，我们在后了要在前，所以我们的基督徒刚蒙恩，很快飞得很快，走得很快这个成长很快。那我们可能不追求，可能慢慢退后了，神很公平的。那最重要，不管怎么快慢，我们一同将来到国度里面，一同要得赏赐，一同享受属天的产业。好，所以我们要扶持软弱的。那么在前呢，我们也要谦卑在后呢，也不要自卑，一起奔跑这个道路。神非常公平，一起身体一起连结一起奔跑这个属天的道路，实价的道路。最重要，我们要看见神给我们的道路、使命意向，是最宝贵。牧师、圣徒看见，我们要看见的。所以有耳朵要听、看见，那么能够跟我们一同来追求。好，我想就分享到这边我就停到这边，谢谢